了很多针对年轻人的一些柯P阵营还有连胜文阵营所提出来一些政策哦。不过就这些政策是不是真的能够落实，是不是年轻人会买单，还有一个现象我们要来关心的，就是世界竞争力排名的一个比较，这是最新公布今年的一个情况哦。台湾退步了，退步了两名哦，而且呢香港在我们前面，我不晓得以往是怎么样的情况啊，或许我们可以开心说啊，我们可能胜过中国大陆，不过面对这样的情况，太祥您的解读是什么？好，主要我先回，其实今天国发会他们有发一个新闻稿通知，他说这个退步的原因是因为调查期间正逢太阳花学运，明显影响企业经理人的填答分数，就这一点我要提出严正反驳，因为这个是一张股市的表，那这是大盘指数，在318学运开始的时候是收8731点，在410学运结束之后是收8948点，而且那时候其实外资的买超是更高的，因此我并不觉得这些东西对于外国人是一个负面的东西。那接着这边的这里有一张表示这之前整个的排名，台湾从一开始可以对我们镜头秀一下吗？有点小。台湾一开始从2010年的时候是第八名，到2014年现在是13名。那我们可以看到的是，国发会他说这一次政府效能排名第十二为四大类最佳。但我觉得这个不是重点，重点是要看排名的变动。政府效能从2010年是第六名，但从到2014年是12名，其实跌最多的是政府效能。那政府效318学运其实是政府效能失能的结果，但国发会今天把它当作是政府失能的原因，那我觉得是倒果为因，这是非常有问题的。那柯P部分呢有什么样的回应吗？柯P部分吗？对啊，他对于这一个他是觉得说竞争力下滑，其实主要真的是主要其实可能会是政府问题，因为其实下滑最多是政府的效能。那318学院其实只是一个结果，是一个结果吧，它是调整政府效能的一个过程。算是这样子吗？赵鑫还是这个静豪要回应一下。那这边的话，我可能先回应一下哈。那基本上来讲，像刚刚提到说政府效能低哈，我觉得这不用掩饰啦哈。你要说我们现在政府效能高，大家也觉得怪怪的哈。那基本上是不是跟太阳花学院有关哈？那基本上我觉得要分开两个层次来看，第一个是跟太阳花学运这群人有关，还是太阳花学运凸显了我们政府在处理事情上面，好，就是说在效率上面来讲，确实是有进退两难的情况出现了。那我认为在第二种情形来讲啊，我认为是的哈，就是说太阳花学运凸显了我们，尤其在立法部门哈，在处理议案或者是处理政策跟行政部门之间的互动来讲，好，是有很大的一个问题存在。那太阳花学运确实加重了这个情况的，但是这个跟太阳花学运的诉求啊，是不是正确，或者是两岸之间该不该有进一步的交往，我觉得这是另外一个东西去看的。可是我可不可以请教一下静豪，其实这些事件因为我们知道是当然可能是算在中央的头上，比如说我们的竞争力下滑了，还有我们的食安风暴，可是大家比较忧心的是首都之战，会不会影响到连阵营的选情，你们有没有评估过，有没有做什么样的？有，这个新闻出来之后我们当然有在关注这个消息，那当然我觉得对首都之战的影响是说，我觉得胜文哥本身因为他曾经的工作经验，过去在优华公司，然后曾担任过创投公司的这个经理人，那他在这方面的专业知识上，我觉得是可以提供台北市民一个信任的保障了。我觉得这样子。OK， 平民是赵鑫。我这边补充一下啊，就是这也是我刚刚想要强调的哈，就是因为现在政府效能是大家所关切的一个问题哈。那胜文他的优点在于哪里？就是说，基本上他对悠游卡的贡献不在于说你今天在悠游卡你看到他在哪里消费，而在于这个东西当初在立法部门要推行协商的时候，它是一个被行政部门认为可能三年都还过不了的法案，但是今天他用他主观的意志力啊，用跟他的手腕啊，让一个可能三年过不了的法案啊，在三个月之内付诸实践，否则你现在用悠游卡你可能还是只能做捷运而已。所以说基本上胜文对于这个行政效率该如何改善，他把它视为一个重要的问题，他发现而且并且自己体会到。好，我们持续要关注的平民 VS 权贵这样子的一个话题会在年轻族群之间发酵吗？休息一下马上关心。